欢迎大家进入正大厨具商城啊视频现场。那么现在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店铺的主打产品欧乐德四控无烟烧烤炉。那么咱们机器整体长度 1.18 米，宽度39厘米，高度22厘米啊。同时呢，咱们的烧烤面积长度是77厘米，宽度22厘米。那么咱们的机器的材质啊非常的好，304不锈钢面板，非常的稳固，也非常的敦实。那么咱们的烧烤网架抗摔打非常的结实，高温不会变形。那么咱们的机器啊完全做到了无烟烧烤。那么拿开咱们的烧烤网架之后，可以清晰的看到咱们四块烧烤炉头啊，四块烧烤炉头。那么它在里面煤气加热它之后，它会散发出红外线啊，对咱们的食物进行红外线烧烤。那么是由于是两边加热啊，完全无油烟啊。同时呢，咱们设计了这个接油盒啊，废油会滴在这里面。那么放上水之后啊，可以延长咱们的机器使用寿命。那么咱们机器是由四个电子打火开关啊，四控烧烤炉，四个电子打火开关啊，右面两个开关控制右边上下两块炉头。那么咱们的最高温度可以达到340度啊，非常高的温度。同时呢，咱们机器佩戴左右两侧各一个涡轮风机，左右两侧各一个涡轮风机。那么跟随我们的镜头到左侧来看一下，这是咱们风机的电源开关啊，风机啊电源插孔，风机电源插孔啊，这一部分是咱们这个机器的散热口，散热孔。那么追随我们镜头到机器的另外一边，另外一边呢同样有咱们的散热口啊，这是这一边的风机开关。那么这边呢咱们是为您体贴的设计的可旋转的啊煤气接口啊，煤气接口。那么咱们机器啊严禁使用中高压阀门啊，必须使用0.6低压阀。那么下面啊给大家看一下咱们机器佩戴的两个配件，一个是刚才说过的0.6低压阀，那这个是咱们风机啊专用的电源。那么再次提醒一下大家，就是说咱们机器啊必须啊在烧烤时要使用风机进行对咱们烤箱内部的温度啊均匀散热。那么欢迎您来我们正大厨具商城咨询选购。